干嘛吃咸吗？你无要当烧饼吗？上面上面我的身体了，我讲真的，一百块我人要吃啊！一台蛤蟆一百块无人要来。我讲真的，一台蛤蟆一百块无人要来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只买只蛤蟆。对啊，你只买只蛤蟆哦。蛤蟆。什么？什么？你只买只蛤蟆？刚才我讲。什么？你只买只蛤蟆？啊，无安尼，我讲一下，咱同款，咱对上简单的开始卖，好不好？咱对上简单的开始啊吼。这啦，这啦，这啦，这叫啥？这叫鲈鱼花。有咧食面的就知影啦，有咧食面的就了解啦。你出去咩啦？你回去咩煮？沙沙汤汤，碗碗沙面，这上简单的啦。啊，无阮只蒜蓉豆油就好啊啦。外口一斤卖偌济？外口一斤上俗的九十一百块咧称啦。干咱即摊你去外口提起提偌济啊？就超过百五块银啦。我招一个百二百三，敢有人要来啊？同款咱卖啰嗦一百块，有人要吃无一百块？这台鲤鱼花一百块，够人要爱哈。鲷鱼花一百块，有人要吃的吗？阿姨，你敢要吃鲤鱼花？乖啊，你今顿我就上饭。我招一个一百块，有人要吃无？这下你敢要？鲤鱼花一百块啦，好无？哎，啊你吃较济啦，我讲真嘞，啊吃袂完的有无？厝的拢有透明世界落口无？你甲分装就好啊。一顿一顿吃这济，你就甲分，你就甲分一台一台，一包一包的，就啊你动起来就好啦。安尼啦，安尼，阿姐啊，你食较济啦，我讲真诶，啊，看阁有人要爱无？今仔第一届来遮，我上互你一百块就好啊。我讲真诶啦，上一百块尔，安尼一百块啦，安尼只台一百块有人要食无？来，头前来买啊。哎，这恁无得买只烧鸡啦，咱讲真诶啦。头前，头前啊。吓，咱讲真诶，恁无得烧鸡啦。这个物件无只烧鸡啦，我讲真诶啦，因为这人山咧无足济诶啦。我招一届啊啦，一摊安尼一百块有人要坐啊无？啊，这安尼一百块拢够有人要坐啊？吓，我问一下，一百块够有人要爱无？哈喽，一个拢啊，够人坐的。好，阿姨，你等一下好无？这啊，我搁招一个一百块就好啦。阿姨啊，我搁问一下，一百块拢够有人要坐啊？吓，鱿鱼花。你花一百块，还有人要吃的吗？你花一百块，够有人要爱？哎，你花无人要吃啊？阿姨，你敢要你花？好啦吼，系啊。啊，你唔好一届食伤济哦。但我就是话，对人花人无好，真诶，我讲真诶，我讲真诶。我搁借一个，一摆一百块，够有人要吃啊？无一百块。这摆你花一百块，够有人要爱哈？这摆你花一百块，够有人要吃啊？看，哎，讲真诶啦，这你花一百块应该买无啊吧？阿姨，你敢买有这俗诶？还是这个？哎，你等我一下。这安尼一百块，我靠！安尼一百块无够俗哦。吓，我你讲，台仔底价吼，恁看无？台仔底价恁看无？啊，恁出去是安怎买？恁知无？恁出去下底铺冰，就囥安尼啦。你家己一条一条去捡啦，一斤卖偌济？九十一百啦。我搁问一届啊，这台柜台拢是一百块有人要吃的无？一百块来头前个底啊？我咧问一下，敢搁有人要留？哎，我南山的无偌济啊啦，我南山的无偌济啊啦。哎，啊，但是，哎，这哦，咱先讲一句足坦白的话哦。今仔日第一届来，上好恁，恁听有意思无？上好恁啦，恁大来就算翻起一百块了啦。哎，恁听有啦吼？恁大来就三条一百块啦。哎，来，我要问一下啦，这台柜台拢是一百块，敢搁有人要吃啊？吓，这台一百块，搁有人要来？几台鱿鱼花一百块，够有人要吃？足贵足贵。对啊，你放心啦，你绝对买无这俗的啦，我讲真的啦，讲真的。七十块有人要吃，六十块。
今日无办啦，我顶礼拜了解了。今日无办啦，我讲真个啦。今日无办啦。后礼拜就下，后礼拜伊有办啦，有办公相亲大会啦。下年龄是八岁以下甲八十岁以上个啦。哎呀，你有袂啦？啊，我知道啦，我知道啦，感觉有帮助啦，对无？敢无影？我笑啊。食到最好，后尾搁提吼，讲真个惊人。来镜头时间保证，卖一十只来，即十二只来，我剩一两百块有人要食。十二只百只两百块，我有人要爱哈。哎，你外向，百只太好啊，你正的，你也家己收盐哦。哎呀，你也家己收盐，哎，一尾爱收几包盐，你倒爱收三包。啊，你收几啊？可以赚十二啊，即十四尾来，我剩一两百块有人要食。百只两百块，要啊要啊，你加油。要百只百条，安尼啦安尼，十四十六只来两百块好。来来来来来，安尼啦，我问看，水无？甲你同款，你看有水无？来来两尾啊，四尾要来，六尾要来，八尾要来，十尾要来，十二尾、十四尾啊，十六尾要来，我就一两百块，我人要吃。百只啊，两百块来，头前阿伯啊，头前大个，头前大个啦。来来，够两尾啊，够两尾啊，八只哦，八只、八只来，十只啦，十二只来啦。四条来，今早两条来，两百块，两百块够人买来，我两百块。卖这个两百块够人要吃啊！哎、欸，这肉酱拢太好啊，这肉酱拢太好啦，两只啦，三只啦，两只、五只、六只来啦，我这就八只、十只来啊，十二只来，十四只来啦，今早六只好来，我就是两百块够人买来，卖这个，卖这个够人买来，哎、欸，等一下跟你说呀，毛阿姨，阿弟哦，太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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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，你等你，你等你，哎呦，你遐讲等你洗洗，洗面洗洗，洗洗，一只蛋好蒸，盐多少，你打蒸就好啊啦。你晓意思无？好，这下我这袂用烦。两尾四尾啦，八号来，八尾号来，八尾号来就百号来。安尼啦，我少一个，十二尾号来啦，十四尾号来，即十六尾啦。我搁少一个，两百号搁有人要来无？来来来来来，头前阿姐啊，来我搁问一下，即两尾号来，即三尾号来，即四尾号来，两百号搁有人要食的啊？你把这两百块够人买啊？把鱼啊两百块够人买？哎哎，对哦对哦，我先跟你报告，因为今日头一天来，物件炸无济，物件炸无济啦，啊，这最后一箱咯，你听我意思无？哎，啊，我你讲，一只买一只物件，你只要感觉一千五千，你过礼拜就来退就对啦。你听哦，物件无你请啦，嘿啊，不是吃就好啦，你听我意思无？安尼就四尾啦。赶快卖了，收集十六尾号来，两百号有人要吃无？两百块，卖这个两百号，还有人要吃的？卖鱼啊，两百号，还有人要爱无？卖鱼啊，拢买有啊吼，而且正拢买有啊吼，拢有啊吼。好，安尼时间够唔够？咱卖钱啦吼。安尼，你讲要五啊鱼嘛，对无？好好，来五啊鱼，五啊鱼啦，五啊鱼我甲卖钱。哎哎哎哎呦，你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伊较赶，伊等下要相亲啦，又报名，又报名相亲啦，嘿，又报名相亲，啊，咱较等下，安尼就来啊，这五仔鱼啊，五仔鱼外口抬一尾抬偌济，抬九十一百拢有人咧抬啦，九十一百拢有人咧抬啦，我安尼就较紧的啦，一人买两尾，一人买两尾啊，好来啦，我招四个人，一人两尾，互人抬百尾啦，一人三尾，三尾好去啦，一人三尾好去抬伊啊只，我招一个两百块，有人要食无两百块。五仔鱼两百块，敢有人要来？这三尾两百块，有人要吃？这五仔鱼三尾两百块，无人要来哦。
安尼啦，我借一届啊，这啊你卖掉啦，咱讲真的啦，一人四百块来，这对若两百块，我保证你买无啊，我讲真的啦，两百就好啦，我是两百块无人要吃哦，哦，吃两百块尔啦，咱讲真的啦，都有人哎呀，这边这边啦，这我是都有人要吃啊，我卖好了，来啊来，这边两个了，这两个来啊来，三四百块啦。来来，两位四位来，你当我是我开一个，哎，你咩啊咧？一百来，一百来，哎呦，百尔啦。好，那我就去给你。啊，这我是刚刚有人买好条的啦。那对，你是四位只五位来，我就赚两百块啦。两百块，哎，你放心啦，你四位你别管到。三位五位下来两百块了，两位两位，一位啊一位啊，两位啊，两位四位五位下来两百块了，来啊来啊来啊，两位三位下来，四位五位下来两百块了，我是够人要爱无，我最后再问一下，两位四位下来，我这一支五条去啊，两百块我够人要爱，来头前高的啦，安尼啦安尼啦，哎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无啊啦，两位两位来啦，这四位下来两百块就对啊啦。我讲问一下，这五尾下来两百块，够人要吃？最后一个头前阿姐啊，来来，安尼我是结束了。好，黄鱼，黄鱼，我袂坐，你等我，等我先。黄鱼啊，阿姨。黄鱼，这黄鱼很多啊，对啊，我来坐一个。黄鱼，黄鱼。好好好，等，我故意要。马将军。